那今天的课程呢，就有讲到新媒体的应用，因为新媒体其实在我们现在生活当中其实是越来越频繁。那到底它跟电视会是碰撞出什么样的火花？那未来又会怎么样来应用呢？那我们非常高兴的请到黄信坚老师来为我们讲这堂课，请大家掌声欢迎黄老师。好，那谢谢各位的光临哦。我想今天早上做一个跟新媒体有关的一个轻松的一个分享哦。好，那我大概就直接开始了啊。那在这边大概稍微做一个自我介绍。我大概在美国待了13年，里面大部分的经验是在 Sony 跟 Sega 做艺术总监。然后回国以后，然后去做新媒体的创作。那现在是政大的数位内容学程的主任。但大家也希望跟各位分享一下一些我自己跨域的经验呢。所以有点是把我从大学时候的一些心路历程也跟各位分享一下。好，那这些大概是我的一些展览的经验，那里面蛮多是一些国际的一些艺术的展演，或是像2010年的华汇博览会，或是2009年的上海世博。那最近做的公共艺术是在101捷运站的相遇时刻，那这是一个机械式的翻牌装置。那在2005年的时候，其实我就开始跟一些歌手跟演唱会有一些合作，像包含是2005年的周杰伦演唱会，或是2013年周华健的新歌发表。那最近的话是江蕙的这个演唱会。好，那其实这边大概开始的话呢。再用一个我自己的本来的这个心路历程跟各位分享。我在大学的时候其实是读的是跟这些艺术啦或是设计完全没有关系的，我是读机械系啊。那时候我觉得是我进台大的时候是1984年。我想其中一个原因也是因为我母亲那时候觉得说在1984年的时候，其实台湾如果是当艺术家的话，其实几乎没有什么样子的好的生计啊。那除了少数像张大千等这种非常顶尖的艺术家以外，其实所有的艺术家都生活得非常辛苦。而我母亲她自己本身也是一个艺术家，她那时候是在师大附中当美术老师，所以她就非常严厉的跟我讲说，大学读什么都没有关系，但是千万不要读这个艺术。但其实我自己本身对艺术可能就是从小这样耳濡目染，对艺术有蛮多的兴趣。但是后来就想说，那好吧，那我就读一个就家人希望我读的一个方向。但是呢，在我读了机械系的第3年的时候，发生了这件事情啊。我不晓得各位还就是对这个新闻还有没有印象？这个是那时候在1987年美国挑战者号太空梭升空的时候，在升空3分钟以后突然就爆炸了啊。那这个意外其实让我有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震撼哦，就是我想把太空梭说成机械工程里面的最高结晶，应该是不为过的。那今天一个在我的这个领域里面的这种最高的这个科技结晶，突然在我面前爆炸的时候，这其实在一个年轻人的这个心灵里面，其实是非常非常大的震撼哦。那这件爆炸的事件呢，其实大概有4个太空人就是在这边事件中遇害，那包含美国第一个女太空人。
那所以后来我就开始想说，如果我今天在从事这样子的一个行业，其实，在工程里面这些都是分工的，所以今天在那时候他们统计出来在，太空梭这个事件里面，大概相关的工程师大概有3000多位。如果我今天是这3000多位里面的一位的话，那我到底要怎么样子去何以自处啊？那所以后来我大学毕业以后，我就想说，好，那我就不要读这么危险的，这样子一个行业，万一出了什么事情的话，这个心里会很不好过。我又想说，好，那我就做一些让人家快乐的事情。所以后来在美国读完设计学校以后，我就开始到电玩业里面工作。那刚开始是在 Sega 的当艺术总监，后来是 Sony 就做 PS2 的 Launch Title 的艺术总监。那但是我觉得其实生命还蛮有趣的，就是当我那时候在5年里面，大概从最基础的这个是艺术家，很快的升到了总监的地位。那收入跟整个工作内容都是我非常喜欢的。但是呢，在这边有一张就是监视摄影机的照片，这是1999年4月20号，这是在美国的有一个高中叫 Columbine。那在这一天呢，其实这边有2个年轻人，或者高中生，他们在平常在家里面，他们非常喜欢玩这种所谓的第一人称射击游戏啊。那他们平常其实在学校的记录上面，并没有太多跟老师或学生有冲突的一些记录，但是在4月20号这一天，他们突然毫无预警的，就是他们用父母亲的这个 credit card 在透过网络，就是美国很奇怪的，就是他其实可以在网络上面就购买这些枪支跟军火，然后囤积在家里，然后在4月20号这一天，他们就把这些武器带到学校里面来，然后对学生开始做开放扫射，然后这个事件里面大概死了12个学生，还有1位老师，经过这件事情以后，我又开始想说，其实我本来以为说我这应该是让年轻人快乐的一个工作，但是为什么会造成这样子的几个事件？后来其实我想各位如果有关注这方面的新闻的话，就像大概几年前在华盛顿州有一个年轻人，他也是带了枪支，然后到一个幼稚园里面去这个杀了非常多的幼稚园的学生，或者像台湾的郑捷的事件，这里面虽然电玩公司其实一直都在否认说他们跟这样子的这种刑案的关联性，但是其实有一件事情还蛮清楚的，就是说在这些像是 Columbine 或是华盛顿州，或是甚至像台湾的郑捷事件里面，如果各位仔细看一下他们使用的武器，跟他们在这些虚拟世界里面玩的游戏里面，他们扮演的角色所用的武器还有穿着，其实几乎是雷同的。所以我想在这边其实是在讲一个，就是说，因为长时间的年轻人处于这样子的一个游戏里面，所以他们逐渐的把他们的一些行为从虚拟世界里面带出来。所以后来我开始关注这件事情的时候，其实就发现了一些非常奇妙而有趣的事情。像这是美国军方陆军是用的一个遥控机器人去用来扫雷啦，或是侦测。各位有没有看到这边？有没有发现觉得有些奇怪的地方？有没有？有没有朋友有觉得不太对劲的地方？对，就是如果放大来看，这是不是 PS5，是 Xbox 的这个游戏把手，他们其实
用这样子的一个线程柄直接去控制这个机器人啊。好，那所以我后来就决定说，离开这个电玩业，然后回到台北，想要做一些属于自己的艺术创作。但在这边又发生了一个我觉得蛮奇妙的事情，就是那时候我刚回台湾，然后在行天宫附近，就是遇到了一个测字先生，然后他就非常坚持说要跟我测字这样子，然后那时候我说那要怎么测？他就说好，那你就把你的名字写下来，然后我就把我的名字，就是心脏的心，健康的健，写在他的这个桌子的纸上。然后他就把我的名字重新写一遍，但是把我的这个健康的健改成保健的健，然后他开始去解释说他觉得我的这个独特的地方，他就说你的心就是一把剑，所以你就是千万不能失去你的志气还有志向。那当时的时候，我觉得这是一个蛮有趣的解释，但是在我后来开始去用新媒体去做艺术创作的时候，觉得说这个其实也是一个非常非常有趣的一个观念，或甚至是一个我在新媒体的创作的一个诠释。那这要怎么说呢？我想新建这个是这样子的一个解释。如果各位有看过像是古龙或是金庸的小说，大概就是讲说一个武侠的高手，他可能手中没有剑，但是他的心中对剑的了解，或是剑的招式，这些知识比这个手中有一把锋利的宝剑，可能是更有杀伤力的啊。所以这个听起来好像是过去我们在讲，好像是这种意识形态，或者说是这种怎么讲，像是一些玄学才会讲到的东西。但是呢，在今天的这个数位时代里面，这句话其实我觉得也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注脚。我们来看一看，就是我想在座各位应该都有玩过像是 Wii 啦，或是 Kinect 这样子的一些游戏哦。那这些游戏呢，它其实是像举例来说，这就是 Kinect，抱歉，是 Wii 的它的一个游戏，它是一个剑击的游戏。那玩家他就是拿了这个 Wii 的这个操作杆，然后在这个电视前面，然后去模仿，或者说想象自己其实是在剑击的场所挥动，然后去玩这样的一个游戏。那时候我想到这边，其实这个其实就是一个完全是所谓的手中无剑，心中有剑的一个情景，就是说，其实在玩这个游戏的时候，玩家他其实必须要能够想象自己是真的是在做剑击的运动，而且就是说他必须对剑击的这些规则啦等等要有一定的了解，然后他才能够入戏，然后才能够让这样子的一个游戏得以进行。所以呢，这样子的状态到底是什么？这其实就是我们中国老祖先常常在讲的所谓的境界啊。那在这边呢，现在各位看到的是一个我们在做互动里面常常用到的一个所谓的这种模型。那这里面这样的一个模型，它其实是去highlight，就是在互动装置里面大概几个重要的元素。所以呢，当我们在做人机互动的时候，当然最重要就是你有一台电脑，那你有一个使用者，那使用者他可能透过这些我们设计的一些操控，再从最简单的键盘滑鼠到我们现在的触控荧幕，甚至像是动作捕捉，像是 Kinect 啦等等这些东西。那这个电脑呢，它一定必须要有一些我们感官的回馈，譬如说荧幕或是声音等等，它必须要让我们看到说，因为我们做了一些控制的改变，而这个电脑它也这些程式里面也做了什么样子的变化。
但是呢，在这边这整个图里面，其实最重要的是什么？是一个所谓的 mental model， 就是我们人脑中的所谓的心智模型。那心智模型是什么？是我们的对这整个系统的一个想象。就是说，我们今天可能看到电脑里面，譬如说我们的视窗、我们的桌布啦、我们的这些垃圾桶等等，我们必须要把这个可以想象成说，这个是一个就是像是一个办公桌，然后我们要怎么样子去操控。所以我们必须要理解这件事情，我们才能够控制我们的手跟脚、我们的嘴巴、眼睛等等，去控制这台电脑。如果我们今天没有这个认识的话，其实我们会完全没有办法去操控。所以在我们的这个人机界面，其实在做这个人机界面的设计的时候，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要怎么样子去让使用者了解并建立在他脑中的这个所谓的心智模型，这个 mental model。那回到刚刚的这个境界里面的时候呢，我们如果拿这样子的一个模型，我们来解释一下以前的一些千古名句好了，譬如说这个辛弃疾曾经讲过，说我见青山多妩媚，料青山见我亦如是。像这句话的话呢，我们如果用刚刚的这个模型来想象，就是说某个人他可能看到了一个美景，那今天他看进来的时候，他在他的脑中到底会产生什么样的想象？那所以，如果是对一般人来说的话，他可能看到了一座山，他会想说：“哦，这是一座山。”OK， 句点。那但是对于一个非常有才华的诗人来说的话呢，他看到这一座山的时候呢，他其实经过他的诠释与想象，他会想说：“哎，这其实并不是一座山，而是一个非常婀娜多姿或者是多情的一个美女。”而且呢，因为他有了这样的想象，他还可以继续想象下去，就是说，因为我自己是一个风流倜傥的才子，所以如果这边是一个美女的话呢，那我看到她是一个美女，那美女看到我呢，也会觉得说啊，这是一个多么这个有才华的诗人，所以就是他不但写了第一句，就是我见青山多妩媚。但他还可以做出第二句来，就是料青山见我亦如是。所以这整个其实就是一个境界的想象。那这样子的听起来都是一个过去这种很古老的时候的这个境界。但是呢，我们在今天的数位时代，是不是这些东西是早已不适用呢？或是说，其实我们今天在数位时代里面是完全更要去拥抱这个境界的。那我想在各位如果回想，就是在可能10年、20年前的时候，在那时候的工作，其实每一个人都要有一些怎么讲，一些 outfit， 还有他的行头。像我举个例子好，就是如果说各位想象在以前对于会计的一个刻板印象，或是对于这些财经人的刻板印象的话，我会想说，这些会计师他一定就是会有一个公事包，里面装了很多报表，那他一定还会带了一个计算机，那而且很长时候他们会戴一个金框眼镜啊，或是说我们今天如果想象说一个工程师或是建筑师的话，我就想象他其实必须要随身带一个这个安全帽，然后他可能会带着钉字尺啦，还有他带一个图筒等等。那这个说明什么呢？是说在我们过去，我们的工作要怎么样子做好我们的工作，其实每一个人都必须要有一些专业的工具去做辅助，而且这些很常是必须要是随身携带的。而因为这些专业的这些工具啊等等，我们可能也会影响到我们自己的穿着打扮。但是呢，我想如果说今天你说一个会计师他会长什么样子，我可能会想说他可能就是
看起来像一般人，但是他可能就带一台笔记型电脑吧，这样子。那如果是一个诗人呢，就是我一个朋友，他是